在15页这个次夫马达，那我们看一下老师手上拿到的应该会是像这样，有一个盒子对不对？那盒子里面呢有一个马达，还有一些那个就是它上面的这个好，那它基本上会有三条线，中间这一条是电源，棕色的这一条是 GND 接地负极，然后呢讯号线就是我们橘色这一条，所以待会呢我们会有需要公共的线哦。那另外呢这边这个老师可以随便挑一个出来用没有关系，这三个基本上就是要套在这个齿轮上面的，好，套在上面这个白色齿轮上面。我们现在用的这个叫 SG90， 它是180度的。好，来这里我们给老师看一下，在简报这里其实呢我们现在拿到的这个版本哦，就是要伺服马达，那它可以控制，也就是用程式去控制你要转几度。目前我们现在用的是180的，但是它可以控制的范围可能是1到100，也有可能是-2到177，就大约啦，好，大约。那另外有一个是360度的，所以我就把它用在风车，好，风车上面。那360度的，虽然我们 Webduino 本身是只能用180，但是其实它也可以控制那个360的，只是360的它就不像我们180的，180是我可以要它转到几度就转几度，但是360它就只有什么啊、你要转正转或是倒转，然后有两个速度可以选择，这样子而已。所以等于说它就有点像风扇这样的，开了就直接转，继续转，继续转，看你是右转还是左转这样子。好，那第二个就是说这个东西其实如果老师要比较耐用，比如说现在有些我们老师也许有看过，有些那个制造中心或者我们家外面有没有卖那种就是可以自动打开的垃圾桶那一种，比如说像一般最常见的是在那个叫什么烘焙坊，你去弄奶油啦面粉啦不方便用手去把它拿起来啊，用脚擦又有点麻烦，你就走过去。我们今天其实还有一个这个，今天哇，这个就是红外线感测器，虽然不在 Webduino 的官方资源清单，但是这是可以用的。哎，那搭配这个我们就可以做那种就是自动开关的热身法。可是如果你要比较耐用的话，其实建议老师，因为我们用的这个那个轴心是什么，是塑胶的，就不止这里塑胶，里面你可以看一下里面是塑胶的，所以说这个东西相对比较不是那么耐用，加上同学们又通常会很有好奇心，因为想要用手转转看，很有疗愈感就容易把它弄坏掉。好啊，这个现在最近那个我们电子零件又涨价了，我常常买的那个它现在那个价格又波动了，以前这个的话像这个马达我们大概是好像70-80块吧，70-80块如果是你去电子街买啊，但是网络上买那个因为它是批发的所以比较便宜，可是你量不够加个运费那你还是去电子街买好，所以我们量比较多在上面买比较划算啊，所以像这个的话它现在好像变成好像50块，我印象中好像反正都是大概30-40块啊，最近也有涨价，像我们上次用那个温湿度有没有，最近也涨到40块，对，所以那个最近真的什么都涨。好，那所以这个是跟老师说明一下，那您这个呢您可以挑一个出来，好，就是这个你看一下要哪一个，你挑出来挑一个出来，那它上面这个啊就是有那个齿轮哦，所以你就找找看哪一个角度可以压下去，就把它压一下，这样待会我们比较方便看它的什么转向。那当然这样子还不够啊，对不对？所以我们刚刚有一个底座，先给老师一个底座哈。那这个就是我用一样 3D 列印做的哈。那么您可以看到大概正面是这样，就是这个在后面。那平常我用这个是
就是夹在冰棒棍或者是那个木板啊，不是木板，纸板上面的，就把它挂在旁边哈。因为这样开门关门比较方便啊，就是如果这个是木头冰棒棍，我就可以夹在这边。好，那我这个是3mm 的洞，所以要用那个雷切的，这是适合雷切的。我有另外一个版本是这个比较小，用在那个木板。好，木板，等一下我们后面这边就会看到，来，给老师先看一下这里吧。这个我们做的，好像这个，像这个，这个就是风车，这个就是用360度的。然后呢，旁边这里，旁边这边怎么样？这里我就是夹冰棒棍，好，这个就夹冰棒棍的版本。那现在呢，老师这个您可以这样子，来这一条就穿到后面去，你把它的电线就穿过去。那我这边呢有打一个洞，对吧？前面有个小的洞，就是为了要放这个，要放这个，所以我把它这样放下去。这样子你在用的时候是不是就比较不会晃来晃去的，对不对？好，这样，请问你后面是这样。当然你要翻过来也可以啦，就是这个电线朝下，这样子的话放会更平稳，因为我后面这里都已经把它镂空了，所以我们在放的时候就很方便的可以放。那因为这样观察还是不大容易，所以等一下呢，您要做开门关门，我会给您一个冰棒棍，这样比较有 feel。那我这里有准备双面胶，来，是不是待会自己 DIY 一下 ？OK， 好，来，是呢，您进到简报的22页，简报的22页，我在这边呢就有那个伺服马达的接线。那伺服马达原则上它要接5伏特，动的速度会比较快一点点，好，就是 VCC。如果你接 3.3， 其实它也会动，只是动的速度比较慢。比如说像那个，老师不知道有没有用过那个叫什么 Microbit， 有没有老师有用过 Microbit 的话，它有那个扩充板，好像 Webduino 也有。Webduino Bit， 他们扩充板接出来的就只有 3.3 伏特，那它转动的速度就会比较慢一点。哦，转动速度比较慢，甚至哦，老师要可以留意一下，因为最近去鹿港高中那个杨老师有没有？他就说，为什么我接了伺服马达之后它不会动？因为有些伺服马达它会要求就是比较高的电压才能够动，有一部分是这样子。可是我们从外观上看不出来，所以你只能就是试看看，因为刚好我手边有一个支援一个不支援，所以我哥刚好试到，因为之前有遇过这样的情形。好，那我们现在就把它接起来喽。老师，你拿那个三根弓对弓的杜邦线，三条弓对弓的杜邦线。如果你的颜色可以跟伺服马达颜色一样是最好，因为这样就直接延伸过去。但是如果没有也没关系，哦，反正你只要自己对好就好。好，你看我现在在这边来，好，那我们刚刚不是有三条吗？对，马达后面有三条，那我尽量颜色跟它一样的，我就先对。好，然后我还有一条棕色的。再来这一条，我用白色没关系 ，OK。好，这样我接好了，好，就是这块接好。那接着我们就接到板子上哦。好 ，VCC 我就接 VCC， 所以红色的我就接到板子上的这一边 VCC。然后呢，那个棕色的是负极，好，棕色的负极。但是呢，如果我们未来然后你想要再接其他的设备，
那你就必须要利用面包板，好，但是我们现在没关系，我们先接，待会我再来转调用，好，好，所以我把棕色这一条接到我们开发板上的 GND，好，这样两条 OK 咯。最后呢，我们要把它的讯号线接出来，讯号线这边我是用00，其实你用05、16、14都可以。好，所以我这边就先暂时用00。好，这样 OK 的，所以就三条线就解决了。这样有没有问题？我们现在先三条。现在我们就来先看看能不能动，比较重要的是能不能动。来，我们看这里，回到我们刚刚这里。好，那现在呢，我一样先把硬体先接进来。那你看我们伺服马达，它就是属于玩具跟马达这一块的，所以你可以找到这边伺服马达。那第一件事情当然还是把它的脚位先决定好。好，那老师在写的时候，我是比较建议，就是只要是硬体脚位的，最好都是放在比较上面。也就是说，好像我们开机一样嘛，你现在有什么装置，我先侦测到了，那我要呼叫程式控制它的时候，就不用再去确认说到底我脚位有没有对。好，所以平常习惯上我都会放在最上面。那我们刚刚接在零嘛，就是零这个脚位。好，所以硬体先决定好。第二个。那你要转动它，我们来试看看，在这边一样马达这里，好，你可以直接指定一个角度给它，像在这边有没有放进来？就是我一插电之后就转到哪一个角度，你可以自己选。那么它这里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说如果你需要我从外部抓进来，比如说我这个角度是一个变数。那我可以用下面这个积木，因为上面这个积木是等于有点固定的，固定角度的。我一次进来就指定好到哪里，我后面就不能改。那下面这个是你后面可以直接用参数代替的，所以基本上马达很单纯，就只有脚位跟要转几度而已。哎，只是说这里有两个。好，那我们可以先试看看，您可以先插电一下，然后观察一下它会不会转动，就知道了。好，插电完了，我这边亮了绿色，我们就可以来看一下喽。来，这里，那我就推一下，有没有动一下而已，对不对？因为这样就已经90度了。哎，那如果说老师想要观察一下两个不同的，我们最简单的，你可以搭配进阶功能，这里等待啊，有没有？这里有个等待。所以，我可以，比如说，现在先转105，啊，我等3秒钟之后，我再把它转到0度，可以吧？比如一个90，好的，然后这样比较，然后一个零度，那我就可以知道，我们这样按下去执行，好，一开始在这里3秒钟之后，有没有转动？就先确认一下老师的马达能不能用，好，先确认一下。那都 OK，我们就来把逻辑判断加进来，好不好？好，如果光明大于多少就开门嘛，对不对？所以呢，这个我就先拿掉了。那还是再提醒大家一下，就是如果在 Arduino 里面 block 这个积木啊，老师不要这个积木的话，除了直接删掉，你可以按右键把它做一个停用。好，但是就是不能随便乱丢。所谓的随便乱丢就是这样子。因为我们很多同学或老师会比较习惯那个 sketch 的做法，哎，我不要的，我给他带你往后的后，但是他不行啊，他不行。好，你丢这样的其他是有程式码，还是会写进去，所以你要嘛就停用啊，你也可以丢到外面再停用也可以，这样也 OK。好，就是一定要有一个停用的动作，不然它会互相影响。好，这个我就丢掉，这个我丢掉，哎，那我就这个留着。对不对？
那我现在呢开始侦测了，好，那我现在就来做逻辑判断。你看我们左手边基本功能这里有逻辑判断，如果怎样就怎样，对不对？好，我把这个地方拿进来，拿到下面，好，就是在侦测积木里面哦。你如果放在外面，是不是就只做一次而已？好，所以我要放在侦测积木里面。好，那我现在要两个条件嘛，如果它大于多少，好，啊，如果你要否则就是不符合这个条件，就做什么动作？哎，这样就两个条件了，所以我这里收起来。那右手边就是那个条件，一样在逻辑里面的第二个或第三个。好，这是一个条件的，这是两个条件的 ，A 条件的 B 条件或 A 条件或者怎么样？好，那我就用第二个这个，就一个条件的就好。好，把它丢进来。好，如果我侦测到的这个光敏电数值，那现在我刚刚知道光敏数值侦测到是不是零到一之间，就是如果没有做数值转换的话，它就是零到一之间嘛，原子数值。所以如果它大于多少，好，你说大于等于了，那我要一个数字，好，要一个数字，你可以到我们的数学室这里，这里可以有数字，有没有？数学室这边，哎，我可以把它拿进来。好，如果大于0.8，好，大于0.8，我就把四五把它的角度好变成，比如说90度。那否则就是小于 0.8， 对不对？我就把它变零度，就假设是关小，这样子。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可以来试看看咯，因为你看得到它的光敏数值嘛，所以我们看看，哎，现在是超过 0.8 的状态。那如果我在这边我把它遮住，哎，这个有没有关掉了？那我放开，有没有打开？关起来，打开，这样是不是可以做侦测？这样 OK。所以老师您可以先试看看哦。你开灯关灯也是一样的道理，只是我们把四波马达一并的带进来这样子。